找了一车拉鸡蛋的活，现在位置是在四川的乐山，这车货呢是发往湖南的衡阳。我还是第一次拉这种易碎品，感觉到比较紧张。我们进去看一下怎么个事。进到车间一看就比较放心了，它这边鸡蛋都是经过挑选，每一个而且都要擦洗好，装到这种蛋托里，再装到纸箱，大可放心的运输。车牌号、电话号码、姓名。签完单子就轮到我们干活了，这个活已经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的了，边门啥的都没拆，只要把这个顶部给它盖好就可以了。在人家厢车那儿，一关门就走人的活，在咱这变成了整整的一身衣服。设定一下导航，马上出发。衡州农批大市场，全程1157公里，开始出发了。我们货车从右侧过下地磅，这个鸡蛋而且是属于绿通，我们要拿卡，就不要走 ETC 了。自己出门跑车呢，也没人给准备晚上饭了，在服务区简简单单吃碗泡面就休息了。因为它这个鸡蛋不是那么赶时间。晚上呢，我们在四川境内最后一个服务区休息的，早上驶出四川，正式进入贵州的西水。中午呢，到达遵义。围堵报警了，在这服务区休息一会儿。这20分钟睡觉也睡不下，山里信号也不好。不过前几天有个茶友给我推荐了一款断网可玩的游戏《潇潇闯天下》，汽车主题3D 三消手游，有真实的改装系统，三消通关就能解锁改装零件，车型丰富，能满足我的改装爱好。建议兄弟们也左下角下一个玩玩，还能领新人专属礼包，在跑车休息的时候也有着消遣。这在贵州这边跑车真的是赏心悦目，给人一种心旷神怡的感觉，非常的漂亮。不过到了前方已经开始下暴雨了，怕啥来啥。还好是驶出贵州进入湖南之后，这雨小了那么一点。下午的6点15分，朋友们，现在位置到达怀化的安江服务区了。在这终于是不下雨了。看我这雨布，我最担心的就是这个位置，那个迎风板，然后篷布压不下来。再有就是这个位置，怕钻进去水。后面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后面的都包过来了，应该不要紧。还是蛮担心的，到时候要是纸箱湿了的话，真的是不好交差。本来就不赚钱，是吧？先进去到服务区去吃点饭。这回我们一定要想清楚了，把门锁上，关门，再试试。后遗症了。这自己跑车也没人给做饭了，要了一碗豪华的打卤面。这样吃完了，咱得继续出发，还有290多公里，人家那边等着我们卸货。尝一下湖南的面味道怎么样？好吃，和这个烩面不相上下。北方人就是爱吃面。这拉鸡蛋为什么那么怕雨呢？它是因为那个纸箱如果是溅了水就发软，软了之后就塌下来，那个箱子就没劲，容易把这个鸡蛋全部给压坏。目前呢，已经到达湖南衡阳的徽州北收费站了，准备从这下高速验绿通。拿上我们的行驶证。鸡蛋，美女。我下去啊。光打上后面的门不就可以吗？没有封住，上面能看到一层。这一下来感觉到这腿有点软软的，有点打颤。这2扇门需要全部打开吗？对，先开上。好，工作人员给拍一下照就可以了。可以关一下了。行好，你还上去拍吗？对，上去拍鸡蛋。好，人家要看到顶上的开箱验一下，抽查嘛。绿通车18.02吨，走人了。来晚喽，就是疫前以后就差这么一点点事。12点了，朋友们，也找到位置了，那个南门。但是就在我们前面这个车也是应该鸡蛋，比我们早了那么一小步，要给它先卸完才轮到我们卸。这样我先找个地方去吃点饭吧。拉这种地方特别的窄，到时候卸完货还得从这儿倒出去。那么有朋友就说了，这种鸡蛋也是低价货，为什么你要拉？没得办法，在四川。再一个，我和老板娘偶然之间的一段对话，大家听一下看一下。这不得有钱啊？他说这
有的时候他说有的地方够吧，有的地方还要贴一些。但是我们喜欢装鸡蛋，为什么呢？都是因为鸡蛋是绿通，快一些嘛。快一些不耽误时间。那4球车到河南多少钱？2400。2400，那么少吗？对呀，2400、2500，而且还就这个价格。那电话打不停。对，很多车子啊，多得很。然后的话，我就问他嘛，我说你们这个，他说，哎呀，我们就是图快一些嘛，然后这个绿通又不要过路费，然后快一些嘛，然后我们回去之后又装货过来嘛。你想嘛，4小车烧油烧的更多，也是1000多公里，你知道的。它够不够油钱？那你们卸这一车得多长时间？1个小时卸完了吧？这样我们再等1个小时，正好出去吃点饭。刚才那个视频大家也都听了是吧？那4球车去河南还抢着拉，没法弄。他也不是说针对我们给的这个价格，大家都一样。晚上的0点59分，终于是到我们开始卸了。估计这一车卸完，这是1点，得3点钟差不多能卸完。看，刚开始，我也看了，这个箱子下面一点都没有问题，干爽爽的。然后从这还得再开出去3点，估计都要快天亮了。好多朋友就说亏不亏啊？我肯定是觉得亏啊，2天2夜赚这个钱，但是咱也没有办法。我想多要，人家不给啊，有的是车，咱不拉，有的是人拉，就这样。弄完了以后，抓紧出去找地方停好车，就再找下一趟活，只能是这样，多拼公里数。谢谢大家支持了，下个视频再见。